春季往往是多风的季节，很多人都不愿意在这个时候出来做钓，但是有些人呢又说大风大浪出大鱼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几，相信这个问题啊也是很多人都关心的。那么有时候大风的时候出去钓鱼，渔获很不错，有时候呢渔获又非常的差，而今天就是一个少有的大风天。咱们今天呢就带大家看一看这个水下的情况到底是怎么样的。原创不易，希望大家关注一下老几，给老几点点赞。每晚6点30分，老几在直播间分享更多野钓知识。咱们今天就选择一个浅水草滩，风浪稍微小一点的地方打窝，看看水下的情况到底是怎么样的。今天我先打了一些自制的发酵玉米，然后又用散泡加酒米再打一个窝子。结果这个窝子打下去还不到5分钟，就开始有鲫鱼进窝吃食。只不过呢，前期数量较少，鱼的胆子呢也非常的小，但是个体上还是可以的。那么按道理说，这种时候浅水区应该受风浪影响比较大，大多数鱼应该躲到深水区。但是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首先咱们来看一看岸边做钓的人，明显较前一天风小的时候要少了很多，大概只有前一天的1/3左右。而前一天的时候呢，岸边的人非常的多，那场景一眼看上去不像是野河，更像是收费的黑坑。所以简单的分析一下，咱们就可以得知前一天打窝的人众多，很有可能出现那种供大于求的现象，所以前一天的渔获非常一般。但是到了第二天，河边基本上没有多少人，尤其是上午风大的时候，所以这个时候供小于求，那么鱼上岸在个别的窝子里面发窝，而且发得非常好的现象就在情理之中了。当然这只是人为因素的影响，还有一点很重要的原因就是刮风的当天是否降温严重。如果当天基本上没有降温，刮的风呢也比较暖和，那么对浅水区的水温其实并没有太大的影响，反而还会把岸上的草籽树种之类的刮到水中，所以岸边的食物呢也会更多。如果浅水有草区温度变化不大，食物又比较多，那么这个鱼是很容易来到岸边的。所以大风天呢不是不能钓鱼，如果降温严重，天冷刮大风，那么这个鱼一般是不贴边的，反倒是暖和的天气里面刮大风，这个鱼呢更容易来到浅水有草区。而反之呢，就是昼夜温差比较大，当天又是晴天无风的情况，那么这个时候往往鱼呢是比较难钓的。所以刮风天到底出不出大鱼呢，主要还是看当天的天气情况以及做钓人员的多少，并不能单纯的就以刮不刮风来判断出不出鱼。希望今天拍的水下视频能够对钓友们有所帮助，觉得有用的话别忘了关注一下老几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